喜欢户外活动，又怕蓝牙喇叭碰到水直接报废吗？这颗小巧玲珑的便携喇叭绝对是你的户外神队友。它具备 IPX7 级全天候防尘防水，就算下大雨或掉进水里都不用怕。外壳采用双色注塑材质，防摔又耐操，带去露营、去海边都超安心。内建1500毫安培大电量，充饱电可以连续狂播8小时。它支援2颗无线串联，直接让户外立体音效加倍 ，CP 值超高的随身好声音。